来吧，兄弟们哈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夹夹，咱们机场安全带出发赶海喽！一只小海兔，哇塞，在晒太阳吗？满肚子都是墨水哈，嘿嘿，在我们这边也叫小乌子哈，它会咬人的哦。发现一条龙尾鱼啊，哇塞，它有龙鱼的尾巴，祝朋友们见鱼发财哈，年年有余，带回家可以红烧一下，哈哈，过瘾。发现一只海洋之花呀，你看看，哇塞，这是海葵的一种哈，萝卜葵。这么多的透明的小球球啊，这是牛油的卵呐，这里面有万千小生命的哦。大海是我家呀，文明靠大家呀，看到这种垃圾哈，咱们都会随手把它收走，保护环境人人有责，对不对？发现一条小尾巴，哇塞，这是个啥呀？最近直播间看我直播了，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